多少钱？10块。这两天10。嗯。加了吗？这姑娘挺帅。那走吧，回家吧。这还回什么家呀？啊？这不回家吗？这是干嘛呀？我住我的爱情。这谁的摩托车呀？哦，你的车啊，姑娘，你跟我车锁一块了，我走不了了。锁一块了？啊？怎么？我这刚进去，怎么办呀？走不了了呀？你看，就这么大点地儿，还偏偏咱俩锁一块儿，你说这什么缘分？那确实挺有缘的。是吧？挺锁的呀。我给你叫个开锁的吧，行吗？看旁边有个咖啡店，咱坐着等呗。这边啊？这儿没见过。要不你们等我去看一下。不是，他看监控，咱们露馅了。慌什么？别慌。哎，那不是啊？你是我呀？那你锁我车干嘛？我想追你。我那小电动车哪能追得上你这大摩托呀？我把它给你锁。那你跟我说是别人锁的。我可没说，我只说咱俩锁一块是缘分。那你自己锁，那能叫缘分吗？幸福，那都是靠自己争取的。完了完了，我生气了。灰姑娘，你不让我追你，你也不能不让我回家吧？你不是说坐你的车追不上我吗？那你直接坐我的吧。那都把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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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车停哪了？在前面呢。停这儿。别停车了，咱坐公交回家吧。可以可以。那你看啥呢？哎呦，我那个脚崴着了，能不能让我坐一会儿？ What the fuck？ 哎，姑娘，你真是人美心善。What the fuck？ 我俩吧迷路了，就想找你问个路。这不是个路，这怎么跟你顺路？看我视频过来给你打个招呼。这是你啊？这不像我吗？我以为是演的，没想到你真人也这样啊。是咱们专买的。是在彩虹啊，谢谢，我车一会儿就来了。那这你看咱这么有缘是吧，咱加个微信也不是不行。你这个借我一下。这干嘛呀？这个旁边的字母就是我的微信号，能不能加上就看咱俩的缘分了。姑娘，他好调皮啊，我好喜欢啊。这咋拼呀？排列组合呢？要不说咱聪明，他掏的时候我都记住颜色顺序。是吗？通过一下啊。加上呀。缘分。兄弟和女朋友吵架，叫我们来帮忙。嫂子，你闺蜜吵架，说什么呢？你是来劝架的？怎么又吵起来了？哎，你们可算来了。哎，我对象啊和他闺蜜又不知道发现我什么把柄，非要查我手机。你说这没事，我俩来咱3对2。嗯，陈丹，你干嘛呢？你看看，这就是你们男生的德性，见一个爱一个。你这么说，我就不喜欢听了，嫂子。那我们爱一个人，如果有期限的话，那绝对是一辈子。我真的是只爱你一个人，你为什么就不能相信我呢？我怎么相信你？你把微信打开给我看看。你就给他看看吧。你给他看看吧。我在看我的，看我的。你有啥用？看我的，你看，你看，你没看到我的微信里少了点啥？你看看。少了啥呀？少了你的微信。你就不能给我点空间吗？归根结底，咱俩根本就不合适。哪个男生没点小秘密呢？是不是？你有秘密吗？我当然有啊。我喜欢你送我的小秘密，这都是我闺蜜的怀好。哎，你说你俩真没必要吵，合不合适口说无凭，对不对？我这正好有一个真爱网的爱情测试，叫爱情答案书，它能测出你是不是对方想要的那个人啊，当然还能测出理想中的爱情。上哪测？评论区就能测。你看吧，咱俩果然就不合适。那我完美型，然后你还是活跃型，还渴望自由。你今天要是手机不给我看，咱俩就电影也别看了。你意思还是要分手呗？你爱跟谁跟谁看吧。看电影啊！谢谢您啊！都走了，我也走。哎，你上买单啊？咱没点，哎，他们点，哎。